好，我是小哈。不知道大家曾经有没有幻想过，有一天你突然醒过来，发现自己住在一个蛋糕房子里，墙上和屋顶都是美味的奶油和糖果，全世界都是彩色的，充满了甜蜜的味道。可是幻想终究是幻想，很难实现。那今天小哈就教大家制作这样一个迷你蛋糕花园，虽然是缩小版的，但是也算是让梦想成真哦。那我们一起来实现吧 ，Go！ 首先拿出一个白色硬卡纸，我们用尺子在9厘米、18厘米、24厘米、26厘米，在这四个地方画上标记，在卡纸侧面5厘米的地方也画上标记，然后我们把它们连接起来。接下来小哈准备了一个2厘米大小的正方形卡片，我们沿着它的边框呢，在前面2个空白的部分画出来。我们用剪刀沿着铅笔的印记剪下来，用刻刀去掉中间的部分。这个就是蛋糕房子的墙了，而这两个方框当然就是窗户咯。所以我们现在要给窗户加上漂亮的窗帘，将白色丝带剪成同样长度的4段，分别贴在窗户上。这样窗帘就做好了。现在我们用尺子把折痕强化一下。后面的部分粘上双面胶，然后将卡片像这样粘起来。这样就变成三角形了。既然是蛋糕房子，我们已经做好了窗户，当然还要做一个小门咯。准备一张白色长方形卡纸，贴上双面胶，然后贴上白色扭扭棒和红色吸管。再用一个珍珠做门把手，这个小门就完成了。我们现在要把它贴上去。接下来我们将整个卡纸贴上双面胶，贴满之后呢，我们在有窗户这2面贴上彩色吸管。哇哦，侧面已经是一个彩虹蛋糕的样子了呢。现在我们在白纸上画出边缘的三角形，剪下来。两边都粘上双面胶，贴上去。这样屋顶就完成了。现在我们要开始制作奶油的部分。拿出白色纸巾，没错，就是普通的卫生纸哦。取出其中一层，裁剪成4个正方形。取出其中一片，卷在笔杆上，用力向中间挤压，这样一个奶油就完成了。然后我们像这样一段一段的粘在白色卡纸上。
哇，真的很像奶油哦。现在我们再贴上一些短的吸管和毛球球做装饰。叮叮，蛋糕房子做好了。接下来我们再做一棵棒棒糖树，在卡纸上画一个圆，贴上双面胶。撕掉之后呢，我们将吸管弯曲的部分剪下来，然后一圈一圈的贴上去。沿着边缘剪下来。在下面粘上吸管，还有蝴蝶结，棒棒糖树也完成了。然后我们拿出一个盘子，在里面倒上仿真雪粉，将蛋糕和棒棒糖树放上去，在门口放上几粒彩色纽扣。好像还少了点什么，那我们再来制作一些其他的装饰吧。小帕想制作一个小桥流水的场景，用蓝色的包装纸呢贴在硬卡纸上，随意的剪成一个池塘的形状。小桥呢，小帕是用这种带弧形的硬卡纸，上面贴上短的吸管就成型啦，然后贴在蓝色的小盒上，放入沙盘里面。接下来再制作一个跷跷板，将粉色吸管贴在雪糕棒中间，两边和下面粘上蓝色吸管，再粘上两个毛球球，跷跷板也完成了。最后我们再来制作一个玩沙子的工具，拿出粉色回形针，在这一头和这一头剪断，剪出五个这样的形状，然后拿出一根雪糕棒，用纸胶带装饰一下，贴上回形针。粘上一个毛球球，完成。但是这个叫什么名字呢？似乎有点像猪八戒使用的钉耙呢。你们知道的话，记得留言告诉我哦。好了，今天小帕就教大家制作了这个迷你彩虹蛋糕花园，是不是很有趣呢？你可以把它放在桌面上，当你烦恼的时候看一看，说不定烦恼就一扫而光了呢。如果你喜欢看我们的视频，一定要记得点赞和订阅哦。那我们下期节目再见吧，拜拜。小林，我是来自青浦的小朋友，今年11岁，意外的看见小林玩具，想要多看日本食玩。好的，以后我们会多拍日本食玩，真的画得很可爱，很有天赋的小朋友。这是汤路遥小朋友的，我把你画得太丑了，对不起。告诉你一个秘密，我做梦有一天梦见你在我面前说话，我好喜欢你。谢谢小风铃，我会帮你告诉 Summer 姐姐。